21号全台天气多云到晴，不过好天气得把握，因为22号开始又要变天。这道锋面在明天晚上到后天清晨会快速的通过台湾地区，各地的降雨几率要明显提高，尤其西半部可能会有局部大雨发生。要到周二白天之后，锋面逐渐远离之后，降雨才会逐渐的减缓。中央气象局表示，周一晚上到周二清晨将受到第4波锋面影响，西半部有短暂阵雨或雷雨，并有短延时强降雨或大雨几率，而东南部也要留意局部短暂雷阵雨，慎防雷击、强风、瞬间强降雨等剧烈天气致灾。如果这个时候有个来个台风，所以可能会影响到后续梅雨锋面的发展，这个圣婴现象的发展，很有可能呢会有一些比较有威力的台风接近到台湾。另外，今年第2号轻度台风马娃最快在周一或周二就可能增强为中度台风，甚至有可能达到强台等级。但究竟会不会登陆台湾，气象局表示周4、周5会是关键，但不论来不来台湾，都可能挡住滞留锋面，为缺水的台湾投下更多变数。而21号是24节气的小满，这半个月民俗专家提醒，生肖属牛、蛇、猴、鸡的人需要特别注意健康，建议可以多吃瓜果，小心蚊虫。到了傍晚落日后，民众不妨抬头看看今晚的星空，因为金星的亮度将会远远超过其他星体。金星像今天这几天啊，它的亮度会达到-4.3的，好，所以它是非常的亮。民众可以望向西方，仰角约42度就可见金星放闪，一直会到晚上的9点59分。如果错过今天，下次可得等到2025年的1月。记者杨世旭、陈立安台北采访报道。我是戴立刚，也是气象专家，18年的气象主播位置，告诉你最准确的天气讯息。当然，更重要的天气内容呢，就要锁定我们中视气象台。更多的新闻信息内容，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